但其实和叶灵霞一样的，喜欢保护人。怎么了？不舒服吗？嗯，就是有点闷。要不要我带你去街上透透气？不用，我自己去花园就行。我现在就去。他再好也与你无关。巧云说的没错。 小丸子，你别想癞蛤蟆吃天鹅肉，离他远一点。时间拂过你，再吻我，心为谁执着？ 那月色染亮的夜斑驳，无悔我心，爱着，人生孤行，人生。